Hi, Barry。Jennifer。啊，听说你们要结婚了，真为你们感到开心。对啊，我们人在澳洲，你看，我们想尽办法为了祝福你们，找了两只弱羊。台湾没有的。台湾没有弱羊来帮你们祝福。啊，你结婚以后你要好好对待你的另外一半哦，不要在外面也。好啦，希望你们如果有空的话，也可以来澳洲。对啊。一起旅游，这边很多，我们有看过洛阳袋鼠，还很多。哦、我们刚才骑马。我们刚才骑马哎、欸，然后希望你们真的祝你们新婚快乐啊啊！正式是喝不到你们喜酒，下一次我们回去你一定要补请我。看我。啊、嘿，我们两个一定要补请，不要忘了哦。好，还是再一次祝你们新婚快乐。快乐。新婚快乐，好，拜拜。台湾见。台湾见。